女孩为了报复男生将两袋食人鱼丢进泳池，欺负过她弟弟的人都被疯狂撕咬，因为此事不再有学校愿意收她。父母只好将她送到曾经的母校。一所坐落在深山老林中的怪异院校，临走前，母亲送她魔法吊坠防身，父亲也偷偷留了一手保护她不被欺负。可刚入学才一天，她就差点被天空掉落的雕像砸死。好在有一名男生及时将她推开，救她的男生竟然是多年未见的昔日玩伴。晚上，她在宿舍发现了父亲留下的一手，为了逃离这所异类学校，她威胁一手臣服于自己。女孩名叫星期三，因为她在星期三出生。在校长带她出去看心理医生的时候，她借口上厕所偷偷把窗户打开，然后顺着下水管道滑下逃了出来。为了躲避校长的眼线，不小心和卖水果的老板撞在一起。在他们接触的瞬间，星期三竟然在脑海中看到了老板车祸身
但是因为店员操作不当导致咖啡机故障，星期三动手帮忙修好了咖啡机。作为条件，店员答应等下送他去火车站。等待中店里进来几名狂热教徒，他们一眼就认出了星期三穿的校服。奈弗莫尔学院在他们眼中全部是异类。 几人出言不逊，想要教训星期三，结果不敌反被星期三全部撂倒。但打斗动静闹得太大，引来了警长、校长也紧随其后赶到了这里，并在第一时间出声护住星期三。可警长听到他的名字后，瞬间变脸。You're an Adams? Don't tell me Gomez Adams is your father. 警长竟然认识星期三的父亲，并且有着不为人知的恩怨。星期三的逃跑宣告失败，回去的路上经过一处车祸现场，车里的人正是之前卖水果的老板。回到学院的星期三，并没有消停，很快便开始谋划第二次逃跑。他让一手带着联系方式去找咖啡店员，两人约定在周末举行的晚会上。店员趁乱开车过来接星期三逃跑，见面后才知道店员居然是警长的儿子。他带来了星期三父亲在奈弗莫尔学院时的档案袋，解释当时警长生气是有原因的。就在两人准备离开的时候，被教训过 狂热教徒手持武器出现，逃跑中，星期三与同校的罗文相撞，刹那间，罗文遇害的画面出现在星期三的脑海。有过之前的经历，他这次想救人。星期三放弃了原本的计划，一路追着罗文来到后山。可当他向罗文解释缘由后，I think you've got it backwards. 原来罗文一直想杀星期三，之前掉落的雕像就是他设的陷阱。他的母亲是一名先知，在死前曾预言，如果画中的女孩来到学院，整个学院都会被他摧毁，包括学院所有人。罗文想阻止悲剧的发生，就在他准备动手的时候，一只怪物突然出现。 惨叫声过后，怪物迅速离开，并没有攻击星期三，但地上罗文的尸体却和星期三脑海中出现过的一模一样。